这么多年，我从来都没有后悔过，以后也不会。你怎么想你不会后悔？因为我知道这辈子我唯一后悔过的事，我离开我身边。黄宇轩，test the waters。 你怎么可以丢下我一个人？ Leaving on the empty shores。 But I'll take my time if you want to。 你怎么知道你要自己一个人活在没有你的世界里？彻彻底底地体会到汪宇轩当时对你陈玉茹的心情，你自己喜欢的人就站在自己的面前，但是却完全认不得我。到最后我还是无法阻止那一天晚上，才会导致这些事情在你也不管未来发生什么事，你都可以在我身边了，再也离开。我觉得我害怕，不管你的未来变成怎么样，相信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一定不会忘记我。你最后还是一定会找到我，对不对？我答应你。